第691章转发了。一尊强大的大圣被钉死在了地上，血色的长枪上鲜血横流，鲜血喷涌而出，逆流成溪流，场景绝对恐怖。大长老，无数药王谷的弟子在悲吼着，但是却没有任何的办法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大长老被钉在了地上，毫无还手之力。大圣小城的血尊太过恐怖，实力相差极大，其他几尊大圣见那大长老被一枪钉死在地上，顿时纷纷都发了狠，随着少了一个人，他们对血尊的威胁就更小，这个时候再不拼命的话，恐怕最后的机会都没有了。双方的战斗在天空中爆绽出灿烂的光芒，异常的绚烂，但是却是异常的残酷。随着那个大长老被钉死，腾出手来的血尊逐渐的掌握了上风，慢慢的竟然完全压着这几人打。叶希文，你要赶紧找到紫心浩元丹，不然的话，等到那血尊击杀了其他几人，你也就没有机会了。叶默提醒叶希文说道。别看现在的战斗还在僵持，看起来还是一副血火漫天的样子，但是重点都不在这边，而是在于这几尊大圣之间的交手，他们之间的胜负直接决定了这场战斗的胜负。一旦其中一方有人获胜，抽出手来，那么剩下的就是大局已定了。这些交战中的传奇圣境高手在面对大圣的时候，根本就毫无还手之力，就好像是面对一群绵羊的狮子。所以叶希文想要夺得紫心浩元丹，就必须要趁着一帮大圣还没有决出胜负之前，这样的话，已经步入半步大圣后期的叶希文就无人能挡了。当即决定了之后，叶希文就不再观战了，而是径直进入了药王谷的深处。在这里战火也随处可见，到处都可以看到药王谷和血狼道之间的战斗。看到叶希文进入，几个药王谷的弟子当即就朝叶希文扑杀了过来，不过都被叶希文全部徒手挡开了。以他的和思力，这些药王谷的弟子都根本不可能伤到他。就算是那些大圣，在场的除了血尊之外，他也是谁都不怕。那些药王谷的弟子被挡开，还想再扑过来，但是他们在眨眼的时候已经不见了叶希文的身影了。叶希文的身影是何等的快，这个时候虽然化成血狼道的武者，速度受到了限制，但是也不是他们这些普通的弟子所能比拟的。叶希文一路进了药王谷最深处，神识完全探开了，四处搜寻之前带着紫心浩元丹的那名药王谷的弟子。因为事情事发突然，所以紫心浩元丹还没有收入药王谷的府库之中。轰隆一声惊天动地的爆炸声，整个药王谷的防御法阵不知道被摧毁了多少，整个地皮都像是要掀翻过来一般。无数人都愣愣地看着外面，有人自爆了，而且还是一尊大圣自爆了，就凭自爆想伤到我，真是天真。随即就传来了血尊冰冷的声音，那可怕的气息并没有因此而消失，反而更加的强大。所有人不由得倒吸了一口冷气，有人被血尊被生生逼得自爆了，而且还是一尊大圣自爆。所有人都知道在什么情况下才会自爆，那是已经被逼到了绝境，自认已经没有任何生路才会有可能自爆。尤其是这些大圣
哪一个不惜命？只要是有一点点的希望，也不至于要自爆。就算是以叶希文战斗经验之丰富，也很少遇到自爆的情况。并非那些死在他手下的人没有这个想法，只是高手交手不过是一瞬间罢了，刹那间就能决定胜负，他们根本就没可能成功自爆。这大圣能自爆，肯定是蓄谋已久了。叶希文神念一扫，果然大圣之中少了一个人，不是别人，正是那穆正业。叶希文也没有想到，敢于自爆的人居然会是穆正业。他本身就只是过来帮忙的而已，正常情况下应该是想要逃走才是，现在却是被比如绝境了。不过叶希文的感觉只有心中一凛，必须要加快动作。随着穆正业的死，恐怕血尊腾出手的时间不会太久了。时不我待，皇天不负有心人。叶希文终于神念扫到了那一个带走了紫心浩元丹的药王谷弟子，也是一尊圣境大圆满境界的高手，在药王谷的诸多弟子之中都是能排得上号的，也是药王谷的真传弟子，所以之前药王谷才会让他将紫心浩元丹带走收入库中，现在他一边战一边退，不断击退冲过来的血狼道的武者。叶希文直接划出了一只大手，直接拍死了几个冲过去的血狼道，然后直接伸手抓走了那一个装着紫心浩元丹的玉盒。那弟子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一只血手越来越近，却毫无办法，巨大的威压让他根本连动弹一下都很难。叶希文虽然还没有跨入大圣，但是他的实力却不下于大圣，甚至比许多大圣都还要强横了。被他的威压压着，不比大圣差多少。只是让他意外的是，那一只血手非但没有击杀他，反倒是直接拍死了看起来应该是同伙的那几个血狼道的弟子。哈哈，叶希文终于抢到紫心浩元丹了，你要突破进入大圣也没什么问题了。叶墨哈哈大笑着说道。叶希文实力能得到提升，他比任何人都要高兴得多了。叶希文点点头，打开玉盒一看，紫心浩元丹果然好端端地躺在其中，立刻收入到了天元境之中。叶希文现在正是好机会，趁着现在混乱的时候，直接将药王谷的府库给带走吧，让那些尊扑一个空。哈哈哈，他的脸色一定会很精彩。叶墨鼓动叶希文说道。叶希文一想，也是心动得很。药王谷虽然远不如真武学府这样的庞然大物，就更别说和羽化教、飞行门这样的超一流势力相比了，但是无论如何，它也是一个有着超过10万年历史的大宗门，这么多年的积累下来，财富是何等的惊人，简直难以想象。对于一个宗门中的弟子来说，分给这么多人也不算太多，但是如果只是叶希文一个人的话，那么绝对是一个庞大的难以想象的数字，就连羽化教也要派出弟子化成血狼道来打劫，就可想而知了。叶墨这么一说，叶希文就心动了，如果能够将药王谷的库藏全部带走的话，那么他一下子就可以说是暴富了。想到这里，他顿时就没有任何犹豫了，再等下去，等到血尊腾出手来，那么他就没有任何机会出手了。药王谷府库这样的地方虽然重要，但是却是藏都藏不住的，平日里也都是加派人手守护，
甚至那个大长老平日里也是常住府库之中的。毕竟这是一个门派的根基所在，如果一个门派连府库都丢失了，那么他们连重新崛起的希望都没有了。但是现在药王谷已经是一片混乱之中，哪怕是府库这样重要的地方也已经是一片混乱了。当叶希文找到药王谷的府库的时候，血尊又击杀了一尊大圣，正是那散修清玄子。这尊散修老祖声名赫赫，威震八方数千年，现在终于挡不住，被血尊击杀了。随着一尊一尊的大圣先后被击杀，血尊击杀这些高手的速度越来越快。一开始五尊大圣围攻他的时候，一直等到叶希文击杀了那血杀之后，他才击杀了第一尊大圣。但是现在才过去多久，已经倒下了三尊大圣了，只剩下两尊大圣田不通和姚不平。虽然这两人在五个大圣之中也是属于最强的两个，但是随着同伴都死了之后，他们也不可能再有机会击杀血尊，最多只能再拖延血尊一小段时间罢了。他们和血尊的实力相差太远了，所以留给叶希文的时间不多了，必须要加快速度。叶希文一路横冲直撞杀了进去，这时候连这里原本算是种地的地方都是一片狼藉，有些血狼道的武者已经杀到了这里，正和原来驻守在这里的药王谷的弟子激烈交战。火云崩天手，叶希文一声暴喝，大手猛然伸出，化作一团火红色的云彩，猛然间轰到了那一个府库的大门。轰隆，一声剧烈的轰隆巨响，虽然府库建设之初就考虑到了这种情况，用了无数的珍稀材料，一般圣境连让这座大门留下痕迹都做不到。但是叶希文自然不是寻常人，突破到了半步大圣后期之后，连血杀都被他当场斩杀了，霸体更是达到了第七层巅峰，神力无双，直接一掌将他的大门给轰塌了下去。这一座大门也是宝贝，可以当成大圣器的炼制材料。不过这个时候叶希文也顾不上这个了，径直再画出一只大手，晴天一般直接将整个府库连根拔起，府库内的所有东西都一下子全部抓走。随后叶希文没有任何犹豫，直接张开身后的一对翅膀冲天而起，犹如一团风雷之力直冲出大气层。找死！身后传来血尊暴怒的声音，一只大手当空按了下来。